三轮车到货了啊！现在去小郑总那里跟他帮忙。对面那个女人，现在也已很深。咖啡是否还留着余温？想起过往的我们，曾散步到黄昏，如今是陌路人。到了这么一大车，还有这种带棚的休闲三轮，这个玻璃还是曲面的啊，电动雨刮。开始卸货了啊！前面这个是小的，后面是大的。剩下的拉上去啊！这个。耶，老板你咋呢？直接倒过来，从这边卸。好，对，好 ，OK。这样卸就好卸多了。这个新到的是方形电机啊。卸下来了，还有2个，再拉回去。还有最后一个。好了，卸完了。这样的话，底下就下了5个。回去把那些三轮车组装起来。兄弟们，我这里一共下了7款车啊。这款车是最大的一款，这都堵的，吃饭的地方都堵死了。